风暴前的宁静。他们把他们当朋友。王子变青蛙，我没有管他们，把他们当朋友。再热爱一点，大哥，没用的东西，要把灵魂灌进去。非常冷了，我没有管他们，把他们当朋友。是精彩又可怕，时间快要没了，thank you.
你听见两门纳尔的召唤了吗？冰冷之处，你巴肚枵啊吼！施个魔法，这是托卡尔的地盘。我愚蠢的制造了混乱。这是托卡尔的地盘。闻到灵魂的味道。有什么麻烦吗？
就要到了。生命的循环又。